在晚会举行之前呢，历年和华姐关系相当密切，也就是我们大会主持人之一尉迟琳佳呢，为了能够更加深入的了解选手的状态，也因此呢到了彩排的现场，和华姐做了一场非常特别的互动，所以呢可以将他们的心理素质还有心理状况展现在大家面前，相信大家看完之后对于预测今天晚上的冠军是谁将会更有帮助。各位，2013中华小姐环球大赛总决赛10月26号晚上就会在珠海横琴岛举行。过去历届呢，我们都会介绍很多现场的布置是什么样，现场的环节会是什么，现场的主持人会怎么刁难他们，现场的评委又是哪几位大师。但是这次我们想变一变，不再想去介绍那些，因为一场选美比赛的核心一定是参加选美的这些佳丽，所以我给每个佳丽准备了三个同样的问题，让他们来回答一下。透过三个同样的问题，你可以听到不一样的回答，你也可以看出来这12个佳丽他们之间的不同。你幸福吗？首先我姓吴，我姓王。我就觉得自己特别的幸福，因为这个比赛的过程让我体会到了很多以前没有体会过的一些事情。请问你在另外十一个姐妹里边收获了多少份友情？我的友情是除了姐妹的以外，我更说的是我在参加比赛之前的友情。对，而且也就是说在比赛里边并没有收获到什么友情。怎么会呢？你不能这样片面理解我的意思吗？快乐就是幸福。但是我听说你的快乐是建立在他人的痛苦之上，你是每天不停地给别人拆台的一个人是吗？应该是吧。拆台吗？拆台是比较不好听的词，我觉得就是带给大家欢乐嘛。他们只是说话特别直接，就是像小孩子一样嘛，像小孩一样，对，不会和他一般见识了。对，我喜欢这个词儿。但你腰扭了对吗？所以你有可能是这个舞台上面无论是走路还是跳舞跳得最难看的一个，对吗？因为你的腰。我觉得其实我跳得不算难看。谁比你难看？我能说真话吗？当然可以。比方说有肢体我觉得有点不太协调，那个一息。如果有一件事情我做不成，比如说这两天在学舞蹈，然后我可能跳舞会比别人慢半拍，然后我当下学不会，我就觉得怎么会这样，然后就可能不幸福。你最近做的一个梦是什么？瘦脸。反正梦里就是朱迪老师教我说瘦脸要这样，然后我醒来的时候我发现我在瘦脸，我在做瘦脸的梦，最近两次都是。因为我真的没有怎么去记我的梦，我觉得梦的话应该也没什么特别的意义吧。我觉得冠军其实对我来说不是重要的，我如果说我可以拿到奖的话，我可以有机会进入凤凰工作。咱们两个的定义有点不一样。我当初来参加这个比赛目的就是能获得一个名次，然后能跟您成为同事就最好了。那你想过得冠军吗？现在的你。真没有。这个问题就这两天老有人会问我。对啊，然后我就说你觉得你会。那你既然不想得冠军为什么不退出呢？为什么要退出啊？你最近睡觉做的一个梦是什么？记不得，对不起。你缺什么？缺更多的磨练吧，因为可能太幸福的小孩其实有好也有不好。你觉得你现在缺什么？我现在缺的现在吗？我现在缺的，我觉得现在缺的就是妆，因为我这个眼睛肿的原因，所以说也没化妆，然后就素颜上镜，然后感觉很感觉很赤裸。缺成功。你的老师同学都是不肯定你的吗？你四处要找寻这份东西。其实挺肯定我的。这是不是有点贪婪呢？可是人不贪婪怎么进步呢？假设这一生都是这样的状态也满足了。什么样的状态呢？先去把不能吃的都给吃一遍。什么东西是你概念里边不能吃的东西？就那些挺垃圾的东西。缺我觉得不缺，每天有衣服穿，
你不用想穿什么，老师告诉你穿什么，然后有吃饭的，然后虽然家人不在身边，但他们也在。缺爱。哪方面的爱？因为可能在这儿很久没有见到男朋友了，所以也没有见到什么男的，都是女的，所以跟女的在一堆，天天在一堆，就会感觉缺爱了。三个同样的问题，十二个女孩各式各样的回答，这回答里边有的很机智，有的很无厘头，有的很智慧，还有的这个词儿不太好，还有的有点装。但无论如何，这是他们的选择，他们希望面对镜头，面对着我的话筒和采访，愿意回答出这样的答案，这就是他们的选择。可能你会觉得某一个人答得特别好，是你的薪水之选，但是各位相信我，最后的冠军真的不一定是他。因为根据我们过往的经验，这么多年往往在比赛的过程之中表现特别出色的这些女孩，最后可能连三甲都进不去。往往有一些女孩在比赛的过程之中，你根本想不起来啊，这个人有参赛吗？但是最后冠军那一夜，她会爆发出来，捧走那个后冠。所以这个比赛无限的精彩，更加有无限的可能。12月26号晚上，凤凰卫视中文台2013中华小姐环球大赛，我们等你。